是如果你拿温度跟分解速度来表示，就会哦，因为分解速度越快，然后温度就会上升。那你要怎么证明这两个关系是成正比？就是使用那个1889年阿伦尼斯方程式，它是瑞典人，它是假设呢，这个活化能跟温度的有一个定量关系，所以它写出一个公式叫做 K 等于 A 一，然后负一 A 分之 RT 次方。这个时候呢，浓度哦，这边是浓度，然后这边是经过时间。然后呢 ，K 是反应速率，所以反应速率呢会跟你的活化能哦成反应。那 R 是什么 ？R 是摩尔气体常数，哦就是 J 分之焦耳 K。然后 E 是自然对数，就是我们取 log 的时候会有一个自然对数，大概是6.27×10^2这样子。然后 T 是绝对温度，哦所以活化能会跟你的哦反应速率成一个正比的关系。